家人们不仅仅喜欢吃油汀鲫鱼，也知道油汀鲫鱼有2种做法。上次分享的第1种做法深受大家喜欢，今天把同样广受欢迎的第2种做法教给大家。选2两左右的鲫鱼就不用改刀，处理好后加小葱、老姜、盐1大勺、白胡椒粉、啤酒半瓶，剩带的给小姨妹喝。给鲫鱼做个周身按摩，再码味10分钟。汽车油温不能缺少的3泡，泡姜、泡海椒、泡萝卜倒进去，再倒姜蒜米，用暗恋一个人的心情将油炒清凉，将3泡炒干水气，泡泡鱼调料是这种做法的独特之处。舀2大勺，也就是半瓶，用它煮麻辣鱼、水煮鱼都特别的好吃。第2种做法不用香料粉，炒到冒很多泡泡时，加1瓢清水，调节好的加高汤熬2分钟，出双入对更令人感动。3个一起要斗地主，4个一起要打麻将，只要开心就好。加大葱段、芹菜段，开小火焖煮5分钟，再加一点鸡精就可以起锅了。直接倒，免得把鱼咬烂。撒1把蒜末，1把葱花，200度油温将干辣椒、干花椒倒入油里，炝出香味，再淋在葱花上面，瞬间香味就满屋在飘。盘子里放葱花、芹菜叶子，舀1勺鱼汤，夹1条鱼在盘子里面，喊上小姨妹儿，关好门窗就可以开吃了。